好，讲到天气热，就来看到这小港的图书馆四楼的冷气空调却坏掉了。不只是小朋友看的哇，满头大汗，甚至有民众还自备扇子跟湿纸巾来降温。加上呢，顶楼的太阳直射，没有冷气的图书馆的温度哦，好像很热哦。实际看一下，发现飙高到了29度。馆方表示，现在已经紧急联络来做修理。只是呢，这样的高温哦，如果大家里头的图书馆看书哦，还真的是流汗流很多呢。太阳这么大，现在室外的温度呢就已经超过了35度。你能想象没有冷气的图书馆里头会有多热吗？我的妈呀，这么热的天，图书馆冷气很不巧也故障了，真的热到让人受不了。有备而来的民众早就自备扇子扇风消暑才看得下书，也有人用湿纸巾擦拭降温，因为整个四楼全都没冷气，真的好热哦。图书馆的冷气坏掉没冷气的图书馆到底有多闷？看看小朋友额头上的大小汗珠就能感觉出来。另一个小朋友光是来回走去借书，衣服也被汗水浸湿了一大半。能够看书吗？不行，太热了哈。艳阳毒辣，高雄小港图书馆的冷气已经故障3天了。馆内温度计显示里头有29度，实际用温度计测量，室外温度已经超过35度。没有冷气吹的图书馆温度甚至直逼30度了，室内跟室外只差6度，真的是外热内闷。我们有请厂商过来维修，其实我们都有定期在保养啊。如果真的不是很凉的话，我们真的也有找厂商过来。馆方虽然已经紧急派人维修冷气，但因为四楼顶太阳直晒，温度就是降不下来。民众想趁着放暑假到图书馆清凉一下，沉浸书香，恐怕得再等几天了。专属的蔡荣雄、黄佩如高雄报道。